今天上午你听到航空警报了吗？一声声警笛震撼了国人的心灵，在无知人的眼里，这是一串吉祥数。网红说918就要发呀，你说这是多么无知啊！我告诉你，在更多的国人眼里，这是耻辱，是痛苦，是一段不可磨灭的中国人永远都不该忘记的历史。918这数字背后是3500万同胞的血泪呀，是呐喊和挣扎的生命啊，是14年惨绝人寰、寸土必争、气壮山河、艰苦卓绝的英勇抗战呢。918事变又称奉天事变。柳条湖事件是1931年9月18日日本在中国东北蓄意制造发动的一场侵华战争，是日本帝国主义侵华的开端。918事变在人们的心目中早已经永远抹不去的国耻日，勿忘国耻，牢记历史，吾辈当自强。最近几年匪夷所思的操作令我们老百姓气愤不已。在918的今天，我要把这件事情说一说。网民们纷纷质疑中国内部已经有日本人严重渗透，其人员呢存在于教育系统啊、政府机关部门呢。那从网友提供的素材显示，日本人在中国收购了大量的抗辐射、抗肿瘤的中药材，还在中国多个城市收购多家自来水厂，在中国拥有众多的日本人学校。我们为什么放任不管？日本人参与中国的公务管理，还审核我们的教科书，你说这是天大的笑话。前一段时间我们看到毒教材还没有清除干净啊，在国内又出现了这么多的反常事件，正一件件的符合日本人的妄图离间扰乱，意图控制住中国的命脉要害部门。我们相信直觉，相信全国网民的眼光，不会看走眼，不要让918卢沟桥事件重演。日本人妄图重新侵略中国的狼子野心复燃，中国人该警醒了。今天我在翻日历的时候呢，我看到了918这个特殊的日子，但是我也看到了很多西方的节日，甚至有的西方节日是我们的耻辱日啊。最后我建议国家把日历中所有涉及到西方节日一律删除，因为那些节日是西方曾经侵略中华的纪念日，是中国人民的耻辱日。我们完全没有必要在日历上显示那些看似光鲜实则可耻的名字，不能让勿忘国耻只成为一句话，要铭刻在中国人的骨子里。你说呢？我是红艳老师，今天我有点激动，我不知道你现在此时此刻是什么心情。关注咱们这个账号，长知识，下期见。